火龙！真是万万没想到啊！红辣椒和大米拌在一起，就做成了小时候就爱吃的一道美食。是真的吗？相信这款美食应该没有人会拒绝。在我的20味道中，它稳稳地排在前3名。全程记录制作过程，看完之后，它在您的心中又能排第几呢？相信到时候自然会有答案。大火蒸90分钟，盛出放凉备用。由于夏季潮湿，之前晒干的辣椒需要小火炒干水分。把筛出的辣椒面分别盛放，接下来的这一步是最重要的，需要把食黏清洗干净。老妈说，这远比做出好吃的食物要重要的多。分别加入辣椒面、面粉、鸡蛋、玉米淀粉、食盐和生抽。这一步一定要注意，反复揉大概10到15分钟左右。尽量擀薄一点，大约2枚1元硬币的厚度。大火蒸15分钟，依旧是15分钟。加入熟的凉花生油，然后搅拌均匀。湿料炒至金黄后，加入干料继续炒。全程小火炒至微焦，然后迅速盛出。淋油需少量多次，以免焦糊。不知不觉，第3锅也蒸好了。温馨提示：千万别放冰箱，以免断裂。搅拌均匀，香辣可口的手工辣条就做好了。辣条做火龙，辣不辣？不辣不辣不辣。你这也不辣。